经过14小时马拉松式会员投票决议，结果为同意方案。接下来，工会协商代表在会员的陪同下，将一同前往桃园市政府签订团体协约，并明定所有细项。在此强调，签约尚未完成之前，本次的罢工行动将不会停止。希望此合约只是与长荣航空劳资关系改善的开始，未来将继续为会员之权利保障而奋斗。谢谢会员们的信任，我们将一起飞翔，我们机上见。的眼神越是发光，你不在乎我的过往，看到了我的翅膀。如果他有任何一个字，长荣航空想占各位会一个便宜，空服员工会在这边跟大家保证，我们绝对不会退让。大家说对不对？对。空服员，团结。空服员，战斗。长荣罢工。如果大家长荣航空公司还想用这份团体协约继续欺负我们的每一个会员，我们的罢工会不会结束？不会。